反习反党，老邓开讲，各位灯友好，见到你们格外亲。我们先说法国总统马克龙访华。法国总统马克龙啊，刚刚结束了中国之行，已经回法国了。这个家伙来中国嘚瑟一圈，拿了2个大熊猫回法国了。实际上呢，马克龙这次来中国也没有取得什么实质性的成果。跟中国呢也没有签什么贸易协议之类的，那么双方在一些重大的国际问题上也没有达成什么一致啊，比如说乌克兰问题，比如说台湾问题，甚至日本问题，双方各有要价，但是呢都没有满足对方。这次马克龙来呢，中共还是很重视啊，习近平亲自陪同去的成都。那么从视频上看呢，习近平的健康还是很成问题啊！大家看，习近平跟马克龙走在一起检阅仪仗队的时候啊，习近平的右腿啊，明显的拖拖拉拉的啊，看着就是中风后遗症的那个样子啊，明显的就是腿脚不好了。那么他们分别的时候啊，彭丽媛给马克龙还来了一个飞吻啊，大家看视频。弄得还挺浪漫，搞个洋礼节。那么中共高层啊，最近又出大事儿啊！政治局委员马兴瑞、政治局常委兼中纪委书记李希双缺席政治局第23次集体学习，直接引爆外界各种联想啊！随着马兴瑞窝案的迅速发酵蔓延啊，网络上更出现惊人的爆料。马兴瑞案的资金规模至少超过1000亿元，而且牵涉的人物越来越敏感啊。李希同样也深涉其中。李希卷入马兴瑞案，夫人党浮出水面的。爆料消息称呢，李希和马兴瑞同时缺席中共最高会议，事出有因啊。李希已经卷入马兴瑞案。李希的妻子与马兴瑞的妻子荣丽早年就在香港一起做项目。荣丽呢，至少在香港有3家公司，2位夫人还与彭丽媛关系密切，被称为所谓的夫人党。爆料来势汹汹，内幕不断升级啊！马兴瑞的倒台时间节点呢也被提前，或许是2026年的第一虎啊，拿下的第一个大老虎，政治局委员吧。之前就有消息，马兴瑞已被中纪委控制在安徽黄山的高干留置中心，将是2026年第一虎，公开拿下的第一虎。那么如果12月份没有官宣马兴瑞落马，就可能刻意留到明年初啊，象征性的再拿下，到时候再公布吧。但现在情况似乎要提前。案情也扩大了，包括新疆自治区常务副主席陈伟俊，还有马兴全，还有商人白手套都不断被带走。进入12月马兴瑞窝案迅速发酵，案情不断扩大蔓延。据悉呢，马兴瑞与新疆常务副主席陈伟俊属于同一窝案。马兴瑞的生活秘书李光禄已经招供了，马兴瑞的弟弟马兴全也被带走。马兴瑞的女儿在北京饭店办软禁，还能用手机，但发言被限。这一系列动作看得出来案子正在迅速扩大，千亿资金去哪儿了？爆料指向彭丽媛和李希。有消息称马兴瑞案金额至少上千亿。那么如此巨额，必然分蛋糕的人不少。爆料进一步指出，马兴瑞窝案涉及的最敏感的2个人就是彭丽媛和李希。理由呢是李希的妻子与马兴瑞妻子荣丽合作密切。当然呢，李希在其中扮演什么角色，目前仍未明朗。有分析指出，2026年最震动的恐怕还不是政治局委员马兴瑞官宣落马，最震动的可能是政治局常委李希出事李希处境不妙，多重信号引发猜测，几个现象引发外界关注。最近一次中央政治局会议搞巡视工作学习，但中纪委书记李希本人却缺席。因为巡视工作本来就是李希管嘛，他本人却缺席了。中纪委还有呢是中纪委驻中组部的纪检组组长李刚被判15年，此人呢是由李希亲自提拔的。李希与马兴瑞在广东搭档4年，2个人关系密切，非比寻常更夸张的爆料称，有一个所谓的夫人党这个夫人党包括彭丽媛。
李希的夫人、马兴瑞的夫人等人传说这群夫人们通过权力大规模捞钱，利益平分其他人呢都得向彭丽媛孝敬。李希也成了高危人物。那么有评论指出，李希是习近平上台后的核心的陕西帮成员，但现在习近平的权力基础动摇，加上高层内斗加剧，李希因太过忠诚喊口号，反而可能变成牺牲品更多的官员被卷入，新疆系的、广东系的、商业系的全被带走，已知被波及的包括新疆政协副主席石岗新疆人大常委会副主任王国和，10几位与马兴瑞夫妇关系密切的商人还有深圳海王集团董事长张思民。此案由广东纪委、中纪委联手办案。更惊人的是，案件还直接牵扯到新疆前党委书记陈全国。陈全国可谓是重量级的习家军。北京政坛动荡，这不是习近平亲自主导，反而像是局内大反攻那么马兴瑞案子越查越大，不像习一贯压着处理的风格牵扯范围从马兴瑞一路拉到陈全国、彭丽媛，还波及刘国中、尹力、李春林等现任高官种种迹象显示，这不像是习近平全程主导，更像是反习派借机连环反扑。拔出萝卜带出泥习家军核心圈这次可能被掀掉一半。随着马兴瑞案不断外扩，爆料、传闻、猜测层出不穷。无论真相如何，这起案件显然已经成为中南海权力斗争的一次巨大撕裂点。接下来有多大的震动，会不会掀翻半个习家军，外界都在拭目以待。我们昨天在节目中说独家爆料，下周中旬会召开中央经济工作会议这次中央经济工作会议主要是研究26年的经济工作安排吧。但是也有可能呢变成一次政治会议这次会议值得我们关注。有关这次会议关于经济决策的一些动向现在也有消息透露出来。首先呢是需要保证26年5%左右的增长目标，政策将会前高后低经济政策上半年呢要发力猛冲，下半年视情况在调整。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召开之前，还有可能再召开一次中央政治局工作会议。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呢会公布年度增长目标以及5年规划关键量化指标，对经济走向至关重要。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大概会指向几个方向第一是稳内需，让大家敢花钱，有地方花钱第二呢是扶植高新技术制造业、半导体、新能源、人工智能这些硬科技。第三呢是稳楼市中共还想再试试吧，要温和救市比如新增房贷贴息、压低按揭利率、继续购房补贴、税费减免最快到12月底，最晚明年2月份，各地要因城施策，因城市每个城市不同的政策，要努力继续主打一个不放弃房地产市场房地产端大规模破例性的刺激政策可能性很低这次中央经济工作会议不会出台大规模的刺激房地产政策。一是呢，现在投效比并不高销售太难拉动，效果不好，回报率不高。二是呢，央地资金都捉襟见肘，没那么多钱了刺激房地产也刺激不起来。最近银行直供房闹得沸沸扬扬都说他们一出场就要拉爆小区房价结果那么多直供房上架了，根本无人问津成交非常不理想救市也救不了嘛。银行没拉爆任何一个小区的房价，先拉爆了自己。这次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很可能要提出继续大降息很可能明年1季度要降准降息到3季度呢再降一共要下调20个基点，来进一步降低房贷利率。财政方面，广义财政赤字将从2025年的12%扩大到14%。
地方政府专项债和特别国债额度要增加几千亿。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尽管会采取这些措施，但是不确定性依然存在经济回暖的可能性不大降息的步伐也有可能放缓过去5年，疫情、房地产、股市、就业中国经济经历了一次又一次挑战中国的经济越来越走向崩盘的。多年来中共一直都假装经济一切安好，什么经济成长是真实的，5%的目标也是真实的，今年25年肯定完成5%中共总宣传开发商资金充裕，城市财力雄厚，老百姓疯狂抢购各种价位的房子，没想到现在账单来了，而且金额出人意料中共地方政府债务根本不是官方公布的几十万亿人民币，而是飙升至创纪录的 18.9 万亿美元，折合人民币将近140万亿日经新闻报道，中共地方政府及其影子金融机构目前背负着134万亿的债务，这简直是个即将吞噬整个经济的财政黑洞。而中共最不愿意提及的是，这一切的根源在于支撑中国经济运作的支柱房地产已经连续5年暴跌。要知道土地销售曾是为地铁建设和臃肿的官僚机构提供资金的神奇提款机。2021年，中国各城市出售的土地价值近9万亿元今年勉强凑了2万亿零一点儿。即便如此1/10的拍卖最终无人问津，连中国开发商都不愿意购买土地时，我们就知道土地财政已经走到了尽头地方政府用他们唯一知道的方式填补了资金缺口，那就是疯狂借贷，仿佛世界末日就在明天。由于借贷需要隐蔽，他们把钱塞进成千上万个地方政府的融资机构，这些僵尸企业建造无利可图的基础设施，赔钱，然后排队申请各种补贴，争取债务豁免。如果没有中共不断注资一半的地方政府融资机构在黎明前就会倒闭。这一切都发生在中国深陷通缩泥沼之地，通货紧缩就像一个经济黑洞，物价下跌，收入下降，债务却不下降，最终经济崩溃。中共当局可以继续降息，但根本问题十分残酷那就是中国经济成长乏力，而债务成本快速攀升，幻想破灭的时刻到了。几十年来中国的成长模式很简单，那就是建设、借贷、循环往复。2008年世界经济崩溃时中共当局通过债务翻倍挽救了经济。如今这种模式已经自取灭亡，泡沫再也无法吹大中国经济正步入结构性崩盘的初期阶段经济学家们对此都心知肚明。但是中共当局从未承认，或许中共还能再掩盖一段时间，或许还能压制数据，或许还能安抚市场，或许还能命令银行装模作样。但如此巨大的债务黑洞终究无法永远隐藏，总有一天重力会战胜一切，末日不可避免。而在中国民间，房地产已从增值保值资产变为风险资产，越来越多的中国房主急于套现以转移资产。以上海为例，11月二手房住宅价格环比下跌 2.24%， 跌幅超过一线城市的平均值。另一方面，官方数据称上海11月的二手房买卖成交量创下了7个月的新高，似乎带来一个房市复苏的迹象经济学家分析指出，上海二手房这种成交量上升而价格大幅下跌的量升价跌情况并不是一个健康的复苏，而是一个抢着卖房的典型形态。这是一种被动的出清，表明房屋投资者情绪崩溃，预期坍塌，房价持续大幅下跌，刺激卖家急于脱手，赶紧把房子变现。特别是在上海，更有相当人群把资产转移到海外。越来越多的中国中产阶级逐渐意识到，过去把一辈子的钱都买在房地产上面的路大有风险，要有所保留。不少中产家庭在重新考虑资产配置，
例如增加黄金和海外资产。经济学者指出，上海、北京这些核心城市过去的房价涨得非常凶猛，现在随着房市萎靡，新一轮的资产重估，房产价值大概率会跌去50%到60%左右，也就是回到2015年到2008年左右的水平。未来整个中国除了珠三角、长三角、环渤海地方的房地产市场勉强还能支撑以外，其余31个省市绝大部分地区的房产市场将面临崩盘风险，这对广大中国家庭的资产是一个重大挫伤社会心态对未来的预期也会更加糟糕，这无疑将大大增加整个社会的不安定性这也是中国当局最为担忧的。习近平的亲信最近大批落马，其权力稳定性引发猜测政局敏感之际属于中共国有的北京动物园发布消息了创造了近40岁长寿奇迹的朱鹮平平一只鸟死了这鸟叫平平。动物园呢还发专文纪念，但拥有白色羽毛、早年从陕西移居北京的平平此时去世许多网民不约而同联想到包子了包子不也叫平平吗？12月1号，北京动物园在微博上写道：平平这位创造了近40岁长寿奇迹的朱鹮，已在安详中走完了他传奇的一生。平平的一生如同一本厚重的史书，记录着中国朱鹮保护从绝境到新生的40年，是中国野生动物保护事业一个微小而辉煌的篇章。动物园还在微信公众号发文：诸葛长流云外影，送别朱鹮平平。文章介绍说，朱鹮是最古老的鸟类之一，被誉为东方宝石，是东亚特有物种，曾广泛分布于亚洲东部。然而由于战争、自然灾害和栖息地被不断破坏，至20世纪70年代，朱鹮在野外几乎灭绝。动物园的文章称，1981年5月，中国鸟类学家刘蒙增在陕西洋县发现了2对朱鹮成鸟，其中1对繁殖出了3只幼鸟，这是全球仅有的7只朱鹮。1986年4月9号，平平在最后的避难所陕西省洋县破壳而出。同年5月17号，朱鹮平平被送到了北京。文章还说，朱鹮是种神经质的鸟类，很容易受惊四处乱撞。朱鹮繁育中心所有的玻璃前都装上了尼龙纱窗笼舍顶上设有尼龙防护网，暖气管也都包了起来，还对双扇门锁进行了改造。初来乍到的平平很警觉，总爱躲在笼舍的角落，任何细微声响都会让他惊慌躲藏。文章强调，活了40多年的平平是世界上最长寿的人工饲养朱鹮。几年前，平平超越了日本朱鹮今36岁的存活年限在他生命的最后一个春天，动物园为他庆祝了39岁生日。这对于平均寿命远低于此的鸟类而言，是一个不可思议的奇迹。这篇文章高调纪念平平讲述其生平故事，意外引发网友的政治联想北京动物园此则微博很多网民评论但全部都不能显示都不让显示了。在海外平台，很多网民留言都联系到老家在陕西名字带平的习近平为什么死的不是那个平平平一路走好，不要再投胎了平平去世为什么不发告全党全军全国各族人民书？还有网友说呢，以为喜从天降，原来是个鸟。还有网友说，马上平平就敏感了。还有网友评论说，平平终于走了，这是不是大部分中国人的心声还有网友说，赶紧给平平开个追悼会吧有网民贴出著名中国民间艺员铁板图画中4只鸟在空中飞，但是唯有1只白鸟撞死在山上，直指平平之死是列位毛邓江湖之后的习的不祥之兆网民说来自陕西的白羽鸟跟某平是同乡，如今却亡在了北京，这似乎预示着什么
铁板图上那只白羽鸟就撞到山壁上完蛋了，其他那4只黑鸟都安全飞过山涧了。有评论表示白羽之鸟继位亡国之君，因其保党下场凄惨亡在任内，而习的正体字拆开就是白色的羽毛。民间高人曾透露，中共蛇始蛇终是天意，意思就是中共建政始于属蛇的毛泽东，亦会终结于属蛇的习近平。习近平的陨落也意味着中共的终局。有网民说，不是咱不是说好了活150吗？平平你怎么就走了？呜呼哀哉呀！平平就不能换个零件活长一点吗？值得注意的是这很有意思的是，这个北京动物园纪念文章还披露，主要管理这个朱鹮平平的工作人员名为毛宇姓毛，宇宙的宇，这跟毛新宇的名字差不多。那么关于习近平健康不佳的传闻近年不断传出，习近平也有几次长时间隐身被疑身患重病、动手术等等吧。可能都不是空穴来风。中共高层有特供饮食和特权医疗，并有传闻习近平亲信蔡奇秘密制定了一个升级版的150岁工程。北京动物园前述对平平保护的拟人化描述，正好对应了这一套。动物园介绍朱鹮是一种神经质的鸟类，容易受惊，很警觉，这也像习近平现在的超级安保。而因为习近平一直被指要做毛泽东第2，从毛学毛如果平平对应习，这个照顾平平的工作人员毛宇似乎就应该对应毛泽东。总之这次白羽鸟死亡，园方整个介绍真的像极了为习近平量身打造但愿吧，但愿习近平步这个平平的后尘。欢乐环节，请看视频。我有一种强烈的预感，我们这代人呢，注定遇上史上最大的变革，幅度之大，速度之猛，100年难遇，无人能挡，迟早会来。这场变革会让我们越来越好，却足够激烈，甚至可能引发大规模的碰撞，正是100年未有之大变局。好了，今天就讲到这里，大家记住，民意就是真相，订阅就是力量，欢迎大家订阅支持，谢谢大家。